大家好，我是阿罗，今天我们来继续聊一聊柴犬币啊。柴犬币呢这段时间以来啊，就是表现的话呢不是很好，就是整体来说吧，就在0.0，反正就是在0.000，就是在0.01啊之间上下的振幅啊，既没有就是有多少上涨，也没有多少下跌，对吧？也没有说跌到5个0啊，现在还维持在4个0的一个阶段啊，现在也属于横盘的一个阶段。但是的话呢，我们来看一下比特币啊，比特币的话呢是表现的是相当不错的啊。我们来看一下啊，比特币呢整体的来说的话呢是比特币啊这一路过来呢是相当不错啊，从2万的位置一直拉高，最高是28800，就感觉要突破29000，对吧？那比特币涨势这么猛，对吧？那柴犬币为什么一点都不动呢？对吧？一点都不动呢？那么的话呢，我个人觉得啊，就是因为没有太多的一个资金进来。但是啊，踩点币的话呢，就要完蛋了吗？其实我不觉得哈，我依然相信踩点币啊，短线还是有机会拿到0.003，长线拿到0.01，对吧？涨个100倍，我觉得还有机会。目前来说，它只是没有资金进来而已。但是的话呢，它也没有说跌很多，对吧？所以呢，我依然相信踩点币呢，还是有机会再翻个3倍，对吧？短线、长线呢，翻个100倍。反倒是现在的话呢，它处于一个横盘阶段，正在积蓄力量啊，所以大家呢针对这个币呢，大家一定要坚持拿住啊，坚持拿住。我觉得很快就要开始爆发了。为什么这么说？首先就是它的一个10大机构里面啊，10大机构里面呢有7家都在加仓啊，除了这2、3家减仓以外啊，其他的7家都在加仓，对吧？所以我觉得只要有机构加仓，对吧？那么都很快的话呢，柴犬币的话呢，又要开始有一波上升啊。大家可以趁现在它价位比较低的时候呢买进就对了啊。另外的话呢，柴犬币本身的话呢也得到了一些机构，你看啊，像微聚的这家机构的话呢，就拿柴犬币做它的资产储备啊，总共呢有3400万的一个美金，对吧？的一个额度，对吧？所以的话呢，我这柴犬币机会还是有的。另外呢，看今天柴犬币的一个资金情况。柴犬币的话呢，就是它的一个资金进入情况。从这里来看呢，就是出金量呢也挺多，但是呢也不乏有资金在抄底的，最大的也就50万，说明什么？柴犬币呢，我觉得哈，目前来说没有太多资金进来，但是还是有资金进来挺柴犬币，所以我觉得柴犬币还是有很大的机会，大家不用担心啊，不用担心，坚持拿住，有资金可以越跌我们越买，对不对？所以呢，我还是力挺柴犬币，那可以拿住或者多买一些就对了啊。另外我们来看一下比特币的整体的一个情况啊，目前来说呢，大盘呢还是以多方为主，比特币今天的话呢还是有资金进来的哈，有10个多亿的一个净流入，然后也有很多的一些资金进来，最大的2笔是9个多亿啊，接近10个亿啊，所以比特币呢还是有机会再一次突破29000啊，可能会突破29000，达到3万啊，我依然相信啊。然后大家有机会呢，可以有看好的币种可以加上起来。那加上什么币种呢？在阿罗老师的会员社区里面呢，我就有推荐啊。比如说最近比较火的 ID 币种也是，ID 这个币也是可以的啊，市值很大啊。还有我推荐的12个小币种啊，像柴犬币、狗狗币对吧？还有菲尔，还有一个莱特，还有一个就是 CF 也是可以的啊。这是我的地址社区，我会推荐很多的业务具备给大家，如果想进来也可以啊。阿罗这边还有一个交流社区啊，每天刚刚那个是发策略的，这个是交流的啊，你也可以进来跟我们一块交流。另外就是如果有玩合约的同学呢，可以考虑进我们的合约社区啊。这里边呢每天都有老师会给到策略给大家可以跟着我们的策略来哈。而且我们胜算率也是很高的啊。大家如果想进我们的钉钉社区也可以啊。另外就是如果说你没有合适的交易所呢，其实可以考虑用我们都在用的这个交易所啊。这个呢就叫交易所呢叫维克啊，维克是吴宗宪代言的，币种很多，手机很便宜，安全。我看的是他们的这些代答员的魅力啊，就是很厉害啊，胜算率也很高啊，都是几倍的一个胜算率啊，大家可以考虑进来。
那怎么进社区呢？那就可以私信阿龙老师啊。这个的话呢是阿龙老师的一个联系方式啊，大家可以扫码加我的微信啊，钉钉电报啊，加紧扫码就能进来。进来以后呢，我会送到大家一套价值9800的 K 线课程，我还会推荐更多的一些 UC 币啊，还有 K 线讲解啊。阿罗这边善于发现百倍币，让跟着我的会员能受益啊，这个跟我赚了5倍多，还有个会员跟我赚了30多万。还有会员跟我一个星期也赚了十几万美金，2万多美金，10几万块钱吧。好了，如果你想进社区跟着老师的话呢，那就扫码或者是加微信钉钉电报都可以啊。关于这个跆拳币，我大概就讲那么多。